看这一题，他说哈，PQ 这两点哈是在呢这个平面上，我假设这个平面是这个样子，这是一啊，E 就是这个平面的，那现在这个 PQ 两点在上面，然后他说把 PQ 两点连成一个向量，这个向量的话哈，叫做 S0、Y0 啊，Z0 啊。那现在的话问说哈，这个向量 PQ 了啊，度的多少？度的这个 ABC，那我们知道 ABC 哈，事实上是这个平面的垮向量，这 n 的话哈是等于 ABC 嘛。那 ABC 的话跟什么哈？跟那个平面一是互相垂直的。那 n 跟平面互相垂直的话，n 就跟什么呢？平面上的任何向量都垂直的，也就是 n 哈，它跟什么呢？PQ 是垂直的，也就是说哈，n 呐哈，就是 ABC 哈，度的多少呢？PQ 是 S0、Y0，这个 Z0 哈，这个等于零呐，就是 PQ 哈。到的呢，S0、Y0、Z0 等于零的，所以答案是等于零的，所以这题哈，答案应该选 D 的，等于零。